在我在罗湖国贸这个位置，我身后的楼盘呢，140万左右可以买个复式3房，走看看去。这套面积呢44个平方，却做了3个房间，真的是地段好，价格低又有燃气。楼下一路之隔便是罗湖小学，一个红绿灯就是国贸万象城，步行10分钟就到达老街以及罗湖口岸，真的是一步深圳一步香港。无论将来自住还是收租，都是理想中的选择。找大兵看房还有额外优惠，感兴趣的评论区留言666。